老婆脚辣炒的，还有猫耳朵，脱个壳，看，这个是这盒里边最大的。嗯，一口快装不下了，来个猫耳朵。不是，来个小的，不应该跟你抢哈。小时的，你说你都不叫啊？小的应该不应该跟你抢？我家这小的都是我涛哥。知道了，这小的都不要，还没有天理呢。老婆脚烙汁的、辣炒的，还有猫耳朵，随机拼，三罐混搭，想要啥可以备注，然后也有选项。这个是辣炒的罐装。烙汁的是盒装，就得一口一个。你爱吃猫耳朵，给你来猫耳朵。行。这猫耳朵咋的了？变异了。好。老跟着猫耳朵，啥都清理也特别干净，真香啊！咱家这个海鲜都是鲜活制作的，放心吃，天哪啊，嘎嘎新鲜，嘎品质嘎嘎高。